妈，这土豆发芽就扔了吧。这土豆好好的，发点芽就扔啊。小子们都给我把房子丢个蟑螂。哼，真不会过日子，把发芽的切掉不就行了吗？你以为切掉了就没事了？那今天炒的土豆也好吃。哎，好吃就多吃点，你这样差点扔了它呢。呵，哎，你吃土豆啊？你谁？我就不能扫，我龙葵树也上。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来这儿干啥呀？干啥？你马上就知道。爸，我肚子好疼呀！我多吃奶炒土豆。土豆，都说了这土豆发芽不能吃，你还吃？你没中毒就算好的了。